方面，同款嘛是在点上心来关心时代力量立法员吴国昌进前伊嘛表消息，批评国民党总统候选人韩国瑜的某李嘉芬的家族偷乌沙石的案件。有媒体报道李嘉芬的老爸，也就是李日贵，苏当年伫咧婚姻关管议会质询的内容。结果李嘉芬的小弟，也就是婚姻关即卖议员李明德，下早10点开记者会来听伊讲法。台湾言论自由的边界正被侵蚀。 社会信任的纽带正在瓦解，假讯息给台湾的民主和自由带来严峻的挑战。这几天，阮老爸的名声受到严重错误内容，甲带着恶意报道的侮辱，一遍搁一遍的重复。我要请曾经对全台湾假新闻宣传的蔡英文总统来斗相共。 或者假新闻拢总咧台湾消息。做人的囝，我今日徛咧遮，非常的艰苦。我深深感觉，无的确，我今日这个岁数嘛无法度替阮的老爸来洗清伊的枉费。但是看到这个明显无实在，而且挑伫用文字。 标题甲走马灯，遮尔济手段，就是要互人认为阮老爸是一个摇摆抢讲、乌白用公权力的人。互整个社会将阮兜认为，甲阮老爸定着是一个为着私利不择手段的人。所以我今日徛咧遮爱徛出来。我会当接受讲。 选举的过程，整个社会一个公平、合理的检验，但是我袂当接受充满恶意、错误的消息一再咧糟蹋、侮辱阮老爸的名声，伤害阮的家庭。在即边的事件当中，有真侪扭曲，甚至得过倒菜刀无实在的报道。我举一个，像三立电视台。 安尼讲，阮老爸说外省女婿，也就是韩国瑜，看他砂石赚2个月，所以要去选立委。当年李志贵的砂石生意做很大，赚很大，甚至还传出3个月赚6亿的传闻，让李志贵当年在咨询时感叹：难道是我做人失败了？这2句话看起来有吹有边，但是也无确实。 无咧管质询的整个过程，挑剔制作韩国瑜选立委是快因着人探作这个观点。但是你看艺术录，拢会知影，阮老爸根本毋是这个意思。而且还佫有真侪媒体将阮老爸伊上生气的迄2句话，3个月趁6个，即款谣言当作事实来报道。我伫遮把这完整的艺术录。 拢公开伫遮，互大家做参考。我相信这个内容，所有制作假新闻的媒体公司手头拢有。但是是虾米人叫因用这款无实在、无正确的标题扫人方式来糟蹋阮老爸，侮辱伊的人格，伤害阮的家庭？但是事实啥物恁敢知影？大家敢会清楚？一句人。 为出生甲死，拢爱用沙酒，甚至死都爱用沙酒来碰。是要讲沙酒的重要，而且迄当时中华县长专门警察采沙，当时有足侪咧做工事的人，有可能因为工程无法度完成，要甲放互倒，全部破产。